这几年我一直关注农民工的转型问题。去年的建议就是围绕如何提高农民工技能水平，培育新时代建筑工业工人的队伍。我今年的建议是，在对农民工培训中增加传统文化教育。我们国家自古就有尊崇和弘扬工匠精神的优良传统，所以我们要从传统文化中吸取养分，追求精益求精，一丝不苟。因此，今年我想通过这方面的建议，看能不能从思想文化层面去让农民工们有所突破，助力建筑业高质量的发展。